2020年12月20日早上9点，啾啾号驶离马德拉岛的马奇科港，迎着朝阳向下一个目的地加纳瑞群岛进发。今天的天气不错，海面也比较平静。遗憾的是风向不太理想，但是为了不错过这个窗口期，啾啾号还是义无反顾地出发了。这次航行共280海里，计划行驶3到4天。航行还算很顺利，就是速度很慢，因为风向越来越不利于啾啾号前进。尤利斯似乎也不晕船，他会在阳光好的时候到甲板上去看海浪、玩耍、晒太阳。就这样连续航行了几天后，刚刚送走了22号的晚霞，又迎来了23号的朝霞。此时目的地已经肉眼可见，沐浴着金色的晨光，啾啾号努力前行。走完这最后的20海里，也是全程最艰难的一段。啾啾号于12月23号下午2点顺利抵达加纳瑞群岛。